当我跟女友的闺蜜处得很熟。彤彤，我就贴这个。你吃点肉，你吃点肉。啊。你靠。不是彤彤，他拿筷子给你夹的。不就吃一块肉吗？没事儿，来多吃点。这有啥事儿啊？你熟自家人，来碰一个。来，那喝一个，喝一个来。哎，彤彤，别喝那个，那凉的，你喝这常温的。要不你这两天身体不舒服吗？哎，没事儿。哎呀，你喝常温。谢谢我杜哥了。你身体不舒服吗？嗯，最近。哎，咋了？没事啊，家庭他们养鱼呢，搁这儿。你赶紧追一追啊！我上厕所啊。你这酒就这么喝呀、啊？等我回来看你酒啊。顾子野。咋了？你刚给我闺蜜夹菜就算了，你今天身体不舒服了是吧？你喝多了吧？我咋知道你闺蜜身体不舒服啊？你刚才说的。哎，我没说啊，你肯定喝多听错了。黄龙，你过来。为啥你来姨妈了他知道吗？我没来呀。不是，这开玩笑呢，你看你。哎呀，陆子也是要逗逗你，觉得最近你不咋关心他了，让我配合配合他，逗逗我。就开个玩笑嘛。不是陆子也，你要是感觉我不关心你，你可以跟我说，可以跟我沟通。你要是这样的话，我会当真的，我真的会生气的。不是，这咋的了？吃素了啊？哎，我错了错了错了啊！再咋的，我也不可能那么干呢，对吧？我自罚三杯行吗？我自罚三杯。好。